一个古老的金瓶子被渔民打捞上岸，但表面上的青苔已经让他面目全非。老头以为只是普通的破石头，抬手直接扔在了一旁的沙堆上，随后被人捡到当成了捣药工具，最后在一个不识货的工人手里，用它来填补了城墙上的缝隙。在历经了无数战争和炮火的摧残，直到过去了100年后，终于在一个女孩攀爬城墙时，才彻底的改变了金瓶子的命运。这个奴隶女孩每天偷爬城墙，只为了看一眼暗恋已久的王子，却不料多年以来石头早已松动，同时摔碎的石头也露出了里面的金瓶子。女孩兴奋地将其拿回家中，她用钢锥去除表面的石块，却不小心敲破了瓶口，就这样封印了1000年的灯神被释放了出来。可因为灯神的长相过于可怕，女孩被当场吓晕了过去。随后他用魔法唤醒了女孩，并答应可以帮她实现3个愿望。女孩的第一个愿望就是嫁给王子，成为王妃。灯神用手指挤出了10分昂贵的魔法精油，他让女孩将其全部涂抹在身上，随后在王子的耳边念出了女孩的名字。果真在王子见到女孩时，就被她独特的魅力深深的吸引，她如偿所愿的成为了万众瞩目的王妃。灯神让她一定要把瓶子藏好，若是瓶子被别人找到，那么她的愿望就会全部失效，一切被打回原形。但是好景不长，因为皇室内部发生政变，王子被奸人陷害，当场领了盒饭，而女孩在逃跑的过程中被杀手当场抓获，她被套上麻袋直接扔进了深海。当灯神去救女孩时，她早已经淹死。女孩没有说出第3个愿望，灯神的诅咒也就无法破解，她再一次被封印在了暗无天日的金瓶子里。随后又过去了数百年，王朝也不知道更换了多少代，终于一个小男孩的出现，又给灯神带来了重见天日的希望。小男孩出于好奇来到了荒废已久的后院，他无意间发现石板下面是空的，随后他叫来弟弟帮他一起撬开石板，兄弟俩一起合力，但石板却还是纹丝未动。就在这时，母亲突然出现，并且阻止了他们。灯神又一次错失了获救的良机，然而灯神也亲眼目睹了这个王朝的兴衰与更替。男孩11岁便继承了王位，19岁时他统领军队大杀四方，常年的杀戮让男孩变得嗜血成性，就连染血的战袍他也从不离身。面对如此邪恶的杀神，于是精明的母亲准备将他彻底摧毁。首先每天都为他安排下享之不尽的美酒，让他整日都沉浸在迷醉之中，接着为他请来全国各地最好的说书人，从而让他沉鱼享乐不能自拔。就这样年复一年，他的身体也被彻底的掏空，昔日的战刀也落满了蜘蛛网。直到有一天，他似乎感知到了灯神的召唤，他颤颤巍巍地来到了后院。此时的灯神内心无比的激动，几百年的等待终于有了回报，但没想到国王的身体太过于虚弱，还没走出通道就直接命送当场。直到一个叫唐快的女人出现，才又给了灯神一次重见天日的机会。800斤的胖女人意外地踩碎了石板，不料却放出了被封印1000年的灯神。就在灯神让他赶快说出3个愿望时，可胖女人却认为灯神企图她的美色，随后愤怒地许愿，她让灯神沉浸在了海洋的最深处。就这样又经历了数百年的时间变化。一个女孩在清理鱼肉时，在鱼肚子里意外地发现了金瓶子，她仔细地清理表面的杂质，本想着要发大财，却没想到一股黑紫色的浓烟突然喷出。灯神再一次重见天日，为了破除诅咒获得自由之身，灯神让女孩赶快说出3个愿望。可这个女孩的性格十分的古怪，她并不着急许愿，而是让灯神欣赏她的创作发明。灯神也很是惊讶，没想到除了魔法还有这么神奇的东西。随后女孩又给她展示了自己的另一项发明，她本可以像天才达芬奇一样被世人铭记，可在当时的封建社会，女孩的创造发明全被当成了邪恶的巫术。但女孩对知识的渴望达到了疯狂的程度，于是她想到了第1个愿望，就是要获得更多的知识。随后灯神将各种书籍放在一起，使用魔法将其幻化成了一瓶药水，只要女孩喝下药水，就可以获得里面的全部知识。然而纵使她学富五车，但依然还是有她解不开的难题，比如时间空间和量子引力，这让她感到十分的焦虑。于是她说出了第2个愿望，就是想要拥有感知万物的能力。一瞬间她看清了宇宙的真理和奥秘，而这些知识也全部灌输进了女人的脑海里。随后任何无法破解的难题她都能找出答案。可正是因为她知道了所有，她的人生也就没有了目标，这从而使她的精神逐渐的崩溃。于是女孩气急败坏地说道，她宁愿灯神从未出现过她的世界里。没想到这句话却成了她的第3个愿望，灯神就这样又被重新封印进了瓶子里，而她也从此彻底地忘记了灯神的存在。直到过去了几百年后，在一家古董店的杂物中，一个叫古一的女人找到了封印灯神的瓶子。女人正在清洗瓶子上的污垢，却突然从瓶子里喷洒出一股黑红色的烟雾，紧接着烟雾汇聚在一起朝门外钻去。她被吓得愣在了原地，随后烟雾凝结成了一个远古黑色巨人。她小心地尝试与巨人沟通，可连续换了多种语言，对方都没有动静，直到说出了古希腊语，她才有了反应。原来他是上古灯神，作为报答，他可以满足女人3个愿望。随后他用手划过书架，开始吸收里面的知识，接着又把手放在了电脑前，很快就学会了现代语言和生活习惯。他问女人第1个愿望想要什么，这突如其来的好事让女
女人有些紧张，她说自己暂时还没有想好，但她却非常好奇灯神曾经的往事。于是灯神幻化成了人类般大小，开始给古姐讲述起了他的经历。原来他是古希腊女王身边的守卫，就因为他在暗中偷窥了女王的秘密，被魔法师封印在了一个瓶子中，并且下了一个诅咒。随手他被扔出了城墙，然后被一只老鹰叼走。老鹰穿越了沙漠，来到了一片浩瀚的大海上，把他扔了下去。就这样，他在大海里苦苦煎熬了2500多年，直到有一天，他被几个渔夫意外的打捞上岸，但老头以为是块破石头，随手把它扔了出去。有人捡到后，又当了几年的魔药工具，然后又被工人捡到，填补了城墙上的缝隙。还好他被一个攀爬城墙的女孩一脚踩掉。就这样，他幸运的又重见了天日。可女孩把瓶子藏在了石板的下面后，突然发生了意外，死了。就这样，他在石板的下面又煎熬了几百年，直到一个胖女人意外的踩碎了石板，又将他重新释放了出来。可这个胖女人根本不听他的解释，认为灯神企图她的美色，随后愤怒的又把她扔回了大海里。就这样又过了1000多年，他被一个女孩在鱼肚子里找到了他。可因为女孩的精神不太正常，在她发疯的时候许愿，把灯神又重新封印在了一个玻璃瓶子中。又经过了几百年，最终落在了古姐的手里。古姐听了她的遭遇，感到十分的同情，于是她说出了第一个愿望，就是让灯神爱上她，做她的男朋友。随后灯神果真给了古姐无微不至的爱，成为了她生活中强大的依靠。但是好景不长，这天古姐发现家中飘满了金色的粉尘，她伸手去拍灯神的肩膀，却发现他的身体正在逐渐的消散。原来现代社会的电磁波太过于庞大，神灵的身体无法适应现在的社会环境。于是古姐说出了第二个愿望，希望灯神能回到属于她的世界。刚说完，封进她的魔瓶就当场破碎。灯神终于获得了他一直想要的自由。最后，请问大家一个问题：如果是你得到了魔瓶，那么你会许下一个什么样的愿望？